为什么有些人活得那么委屈？为什么我们的社会会有那么多的不平？为什么我们生长的这块土地不能成为人间的天堂？只留给你，想为你唱首情歌，用我最深的温柔，希望你永远为我停留。让所有心牵成瘾，让一切变得安静，我知道你会听见爱情。想为你唱首情歌，但愿你能够听见，多少思念和爱恋，一直唱到永远。想为你唱首情歌，用我最深的温柔，希望你永远为我停留。让所有让一切变得安静，我知道你会听见爱情。想为你唱首情歌，但愿你能够听见，多少思念和爱恋，一直唱到请你原谅我。没事，没事，我会打电话请律师把这个案子撤销，以后警察不会再来找你了。谢谢。傻瓜，你不用谢我，你应该谢着那位多管闲事的人。我说的没错吧？只要真心诚意的道歉，人家一定会原谅你。好，回去。阿姨，再见。等一等，来，把这些钱带回去给奶奶治病。我不要。我刚才打了你一巴掌，所以你在生阿姨的气，是不是？师妹，朱阿姨是一番好意，你就放心收下来吧。我不要人家可怜我，也不要人家救济我。有骨气，真是个好孩子。奶奶，我回来了。林先也没跟你一块回来。八奶奶，我在这儿。他有没有听你的话呀？他很乖，很听话的。哎，我活着反而拖累了这两个孩子。林先生，你是一个好心人，请你帮忙忙，把这两个孩子送到孤儿院去吧。奶奶，我不要去孤儿院，我要跟你在一起。小慧，奶奶老了，我早晚都会离开你们的。你们兄妹两个人呢，进了孤儿院，公家的人他会好好的照顾你们的，你们也就可以上学，也就用不到出去卖花来养活奶奶了。奶奶，我会去赚很多很多钱，我们不会饿死的。
奶奶呀，又瞎又老，我什么事情我都做不了，活着还不如一个死人呢。死人他还不会拖累你们呢。阿敏啊，哎，你跟妹妹年纪还小啊，你们不能为了赚钱来养活奶奶而不去上学，那会害了你们一辈子都没有出息的呀。老奶奶，你安心养病好，我保证让他们兄妹俩会回学校上学。谢谢，谢谢李先生，我们呢是没有办法报答你了，只有求老天爷啊，多多保佑你这个好心的人有好的报应。首先我对李先生表示由衷的谢意，同时我个人感觉到万分的惭愧。王学敏和王小慧是本校的学生，我们做师长的没有发现学生的家庭发生重大的变故，没有及时的伸出援手，反而让李先生这位跟孩子们完全没有关联的局外人为这两个孩子做了这么多事。李先生，我对你的爱心再一次表示感谢之意。其实啊，这都是缘分，我跟这两个孩子有缘，一见面我就喜欢他们，所以我为他们做多少事情都是出于我自愿，跟有没有爱心啊完全无关。是是是，我们身为教育工作者，我们身为学生的师长，我们应当感到羞愧啊，感到无地自容，我们怎么会这么后知后觉呢？可见得我们对孩子们还不够关心呢。啊，校长，梁老师为了王家这两个孩子啊，已经奉献了不少的心力，他的确是个好老师。他为孩子们付出一些心力是应该的。关于本校有人因为学童没有交营养午餐费，竟然不让孩子吃饭，我要追究，要严厉查办。校长，过去的事情我们是不是可以不要再追究？眼前最重要的是如何安排他们兄妹的生活，怎么样让他们回到学校继续上学。关于王学敏兄妹的家庭状况，我已经向教育局报告过了，明天就会邀请有关部门共同研商，解决这两个孩子的家庭生活困境。报告校长，目前最重要的是王家老奶奶还在医院里，需要医药费。那不是问题，很容易解决的。啊，老奶奶的医药费我已经付了5万块钱保证金。谢谢李先生，不过这笔医药费没有理由叫你支付，我会要求家长会各位委员帮忙。那倒没什么关系，最重要的呢是如何让这两个孩子回到学校继续他们的学业。对对，这倒是个现实的问题。为了让这个王学敏和王小慧啊回到学校继续上学，先要解决他们一家人的生活问题，除了政府单位的救济之外，还需要人力的资源。不过这两个孩子那么小，谁来照料他们日常生活啊？校长，我愿意每天放学以后到他们家去帮忙。杨老师，这不是短时间的工作，要持续好几年啊，你办得到吗？可以，我会把校外的时间尽量的腾出来陪他们。李长来了，叫他进来。林委员，他进来。我已经调查出来了呢。迄个是伫问讲，咱迄个基金安怎开掉的人，叫做李展照啦。那使着去调查啦。我早就知伊叫做李展照啦。即摆是一间杂志社记者啦。啊，即摆若过来找我，我是蛮应付啊。啊，你甲讲，遐钱拢是你用的啊？哼，啊，我哪有用啊？你哪无用啊？遐钱拢是用你的名义寄到银行里面，而且你是负责基金的咨询啦。对我白讲。这金婆啊，今日钱啊，拢算是你遐由你咧保管的呀。无啊，你当时提只金婆甲囡仔来交互我。嘿，成立基金会的时阵，你都有讲过啊，全部由你负责。遐用我寄钱，这是甲我挂我的名咧，你安尼。后兄，天下的哪有这款代志啊？迄落几落百万的捐款啊，哎，用了你的名寄到银行的，啊，你才提银行婆甲囡仔来交互我。老兄，你敢袂听我？嘿。那是你讲的啊，遐钱拢是一挂善心人士所捐献出来，大家是存心要做好事，哪有人敢提起学袂开啦？是啊，啊你将遐济善心人士的捐款，啊点点啊提起开了了，你才足不应该啦！啊，啥人来去用遐钱哦？雷公公司死囝死孙啦！你来讲什么笑话？钱你开去也敢要胡乱花？我以基金会负责人的身份，喊你三天内补足银行的存款。那无我向法院提出控告，你。
变皮糖。你惊死啦！我惊死，好，我惊死。我都好啦，我是议员呢，啊，伊干嘛？我是先生，甲拖出来。混账东西！老爹，干嘛发那么大脾气？当年在大陆期间，市井上流传着这么几句，说利奸伪国大代，中华民国三大害。这两句道尽了那些官僚派的民意代表。政府迁台40年了，民主自由发展到今天，怎么会还有这种败类存在呢？包先生，我还知道这个家伙啊，买一次选举啊，他都花钱买票哎，一张票500、1000，最高还买到5000块钱一张票。你知道你为什么不检举呢？谢谢。你是不是帮我买过票？我错了，我不该帮那个畜生，最后还害了我自己。这就是贪图小利的结果。你赚了他的小钱，却要赔上一生的积蓄，所有的财产，甚至于还要赔上一生的名誉。小姐，你是说那些钱要我赔啊？如果银行的户头里啊确实有你的名字跟印章，那你就非赔不可。社长，我只有那一栋自己住的小房子，卖掉也不够3-500万，不够赔啊。那也只好卖了，谁叫你那么傻呀，把身份证图章都交给人家去办银行存款。我怎么想也想不到他会做出这种没有人性的事情来，坑了王家的钱，还把事情赖在我的身上。社长，我要真把我的房子卖掉，我们一家老小都没地方住。哎，租房住啊，在这个社会上并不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房子。小姐，我辛辛苦苦来一辈子才买了这一栋小房子。哎，那也是没有办法的事啊，你为虎作伥，助纣为虐的结果就是这种下场。李先生，我求求你，拜托拜托，你救救我好吧。我要是不肯帮你的忙啊，我就不会带你来见我们社长。是是是是，李先生，您是最热心的人，无论如何请你想个办法保住我这个房子，让我们一家大小有个遮风挡雨的屋。李长，如果你愿意充分跟我们合作，找到林议员侵占王家那笔捐款的证据，你就不用赔钱，也可以保住你的房子。好，我一定跟你们合作，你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你可以回去了，以后不要轻举妄动，没有我们的指示不要采取任何行动。李先生，你不要送了，一切拜托啊。谢谢谢谢谢谢。老爹，这个案子可以成立吧？你搜集的资料已经相当多了，但是还是缺乏有力的证据。我们必须让这位议员老爷现出丑恶的原形来。袁香，你好好设计一下。这是展兆金办的案子，应该由他来吧。我觉得我们是一个团队，工作上不要分彼此了。全开了，八匹马，两三好，不关照。喝酒。哎，咱们包大嫂的钱真是没有话讲。职业就是职业的，像我们这种业余，我们也赢不了。哎，小鱼啊，你刚讲那话什么意思啊？我没有什么意思啊。哼，什么是职业的，什么叫业余的？哦，包大嫂是九郎出身的嘛？你还说，大嫂，没关系了，我本来就是九郎出身的嘛。他肯叫我一声包大嫂，已经是抬举我了。哼，他不只是侮辱了你，也侮辱了我，你知不知道？对不起啊，我忘了洪小姐也是九郎出来的小姐。去你妈的！九郎小姐怎么样？我是偷了还是抢了？老娘啊，凭本事赚钱。哼，你们这臭男人啊，自己心甘情愿送上门来的。阿芳啊，你干嘛发那么大脾气呢？你现在不是九郎小姐了，你是我太太呀。哎呀，少肉麻了，我还你老娘呢。
这个王八蛋什么时候把放在眼里了？大老婆也好，小老婆也好，不总是你老婆吧？他开口哄小姐，闭口哄小姐的，只差没叫我以前的花名了。什么时候把我当成科长太太啊？佳燕，这是你的错，你该罚酒，你喝三杯，算是向阿芳道歉啊。谢谢，我喝，我喝。哎呀，你不要喝了。哎，阿芳，你这干什么嘛？我家的酒让他喝糟蹋了。我告诉你，这个小子我不喜欢，将来不要来了。科长，我先走了。佳燕，你坐坐坐，阿芳喝多了。走了，我不欢迎你，快走快走。再见。嗯，不见了。哎，佳燕，佳燕。哎，武南，让他走嘛。阿芳，他是我部下呀。以后我们怎么相处啊？哎，小豹也是你部下，他就比他可爱多了。今天第一次来啊，都知道带礼来。哼，哪像于家燕那个小王八蛋，每次来都两手空空的，那准备好来白吃白喝，这还不打紧，吃饱喝足了，他还说两句风凉话，然后摸摸嘴就走了。小玉，你怎么走了？小玉怎么回事？哎呀，没什么没什么，你要早点来啊。气氛就不一样了。来来来，里面喝酒啊。哎，包兄，这个礼物送给你。你没搞错吧？今天女主人是红姐，你应该送给她才对。你放心，阿芳有阿芳的礼物，这份礼物是特地为你准备的。为什么？还问为什么？我告诉你，我们包工程师啊，从此以后啊，要把它长期包下来，以后啊，你就是他的人呢。别开玩笑了，我哪来那么多钱可以包下伟伟小姐？这个钱啊，不是问题，进展会帮你解决的。科长，无功不受禄，我怎么可以随便接受啊？哎，大家都是好朋友、好兄弟嘛。是啊。老爹，下面传讯号来了。哇，好漂亮啊！花了不少钱吧？花多少钱那都是小事，只要你对我们武南兄好一点，你想要什么东西啊，我都想办法给你弄来。哎，谁说我对武南不好了？哎，我们大哥觉得武南兄最近的心情好像不太对劲，特地交代我转告你，希望你啊对武南。多体贴一点啊。八九，这10万小意思，请你笑纳。你这是什么意思？在我科长面前公然的行贿，我以后还要不要做事？科长，要不是詹先生是你认识的朋友，这种行为我一定向政府单位检举。好了，小豹，不要那么激动好不好？科长，他公然行贿，这是违法的。是我要他这么做的。科长，老弟，你是救了我一命的恩人呢、啊，有好处，我不能撇下你。这些钱你尽管收下，没有问题的。科长，这是收贿，怎么会没有问题呢？收贿又怎么样呢？难道你要当一辈子吃不饱饿不死的公务员吗？趁着有机会大捞一笔的时候你不捞，那要等到何年何月你才有发大财的机会啊。我，你想想看，有钱多好，可以吃喝玩乐，还可以讨小老婆啊。小豹，别傻了，放着花花绿绿的钞票不要，你还要什么呢？我，
50万，差不多是你一年薪水。拿着吧，够你们小两口过一阵子好日子。科长，这50万就这么白白送给我吗？当然有需要你配合的事情。是什么事情？很简单，你要求重新检验的桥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不要检验就行了。那是说你们真的偷工减料，没有按照实地的标准施工。哪一项工程不偷工减料的？你何必那么认真呢？认真对你也没什么好处啊。不行，万一将来被发现了，我会被判刑坐牢的。安了，那个工程原本是罗思彤那个死鬼负责检验，你不要求重新检验，就没有人去查，你也不需要负什么责任呢、啊。那万一上面有人发现呢？哎呀，你就推说是罗思彤那个死鬼检验的，你接任以后表面上没有发现什么毛病，你就没有要求再复查就可以啦。科长，我还是害怕。哎呀，有什么好怕的，干个几年捞得差不多了就辞职，弄个几千万在手上，光是利息就够你吃喝玩乐一辈子。红姐，刚刚你说那个姓罗的，他有这么好的油水，为什么还要自杀呢？哎呦，他是自己找死，又不是自杀的。阿芳，哎呦，都是自己人，有什么关系嘛？哎，对对对，都是自己人，喝酒喝酒。今天我要好好敬包工程师一杯，预祝我们合作成功，大家发财啊！方的谈话当中已经可以察觉得出来了，罗世红不是自杀了。老爹，您到底发现了什么新的证据？直觉，完全是直觉告诉我，像罗世红这么有气节的人绝对不会走上自杀这条路。哦，是吗？你不相信我？不是不相信，而是怀疑您刚才的说辞。哦，您说有气节人不会自杀，那么历史上所有自杀的人都是没有气节的人吗？包括古今中外所有自杀的文学家、艺术家？不不不，他们的情况不同。我是针对罗世红，尤其是看了他的日记之后，我发觉他是一个生命力非常强的人，对这个世界上充满了无穷尽的希望，不惜牺牲自个儿的生命，也要为改变这个社会上那些个腐败的现象而努力。还有，他是一个非常爱家庭的人，他爱他的妻子儿女，爱他的父母，对未来也是充满着憧憬，希望将来退休之后回到乡下去，过着咱们中国古时候文人那种渔樵耕读的生活。你说，这样的人，他怎么可能会自杀呢？最可怜的是罗太太，这么大的打击，对任何一个女人都受不了。所以他才会抱着破釜沉舟的心理，要跟高武男同归于尽。什么鬼声音啊！拜托，你不要吓人好不好？怎么样，有什么特殊情况没？你不是请假吗？我关心你啊，我怕你一个人寂寞啊。哎，不是寂寞，我是害怕。怕什么嘛？太太好像发疯了，整个晚上鬼叫鬼叫的。你不要乱诅咒人家啊！
妈，不要哭了，妈，妈。妈，不要这样了，我害怕。关主，你不要怕，妈妈带你一块去找爸爸好不好？我们一起去找爸爸。关主，罗家可能已经出事，你还不下来？哦。这万能钥匙可以派在山路上。哦。罗队。哎，罗队。罗队呀！不可以，罗队。放手。罗队的，罗队的，罗队的，冷静一点。罗队的。没事了，啊，罗太太，你，罗太太，他是你儿子，你怎么能这么做？我要带着他一块去找他的爸爸，我们一家人又可以快快乐乐的生活在一起，又可以过得幸福快乐的日子了。罗太太，你先生已经死了？没有，死后他没有死了。我在一个另外一个世界里，他要我带着观众他一块去。他说那个世界好美好美，没有坏人，也没有生离死别。妈，爸爸他死了，他不会再回来了。你胡说！你爸爸他没有死，你不要乱讲话。哎，你一定要稳住自己的情绪，孩子还这么小，他的人生还很长，你没有权利剥夺他的生存权，知道吗？我只是要带他到别的地方去吗？观众，来，妈，我不要，你不要妈妈了，罗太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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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放开我，罗太太，观众，妈妈生病了，叔叔在这边照顾她。你自己回房去，乖，知道吗？叔叔，我妈妈她真的生病了吗？妈妈一向最疼观众的，如果没有生病，怎么会掐你，对不对？好，乖，我们回房去。叔叔，我自己会进去。小马，你留在这里，我先回去一趟。拜托，你不要回去，你陪陪我嘛。罗太太情况很严重，我必须回去请示老爹，看是不是有必要送她去做精神治疗。那我回去请示老爹，你在这里陪她。哎，你要搞清楚，这是你的任务，我是来协助你的。好了，那你一定要来哦。相信这些外道的神奇，难道他真以为自己是包公转世？你不相信？相信什么？他是包公转世的。我相信有转世这回事，比方说西藏的达赖喇嘛、班禅喇嘛，啊，
他们的传承就是转世，但是这些人必须是有修行的大菩萨。他呀，他跟我们一样是普通人，你说他是包公转世，我不大相信。他相信他自己的前身是包青天。哎，你有没有听说过一位名叫安东尼·德梅罗的人说过，将来毁灭人类最重要的因素？迷信。不是，是没有原则的政治，没有慈悲的进步，没有工作的财富，没有沉思的理想，没有恐惧的宗教，没有意识的崇拜。有道理。至理名言。这几年台湾的大家乐、六合彩、炒股票、投资公司的贪图高利贷、各种的金钱游戏，就是没有工作的财富。哼，朝令夕改，就是没有原则的政治。医生拿各种人的精子、卵子在试管里面胡乱的浇灭，搞乱人伦的关系。科学家制造核子武器、生化武器，大量杀人，这就是没有慈悲的进步。这些啊，都会给人类带来无穷的祸害，可怕的大毁灭。我的意思，老爹崇拜包公，是崇拜包青天的公正廉明、为民除害。他的崇拜是有意识的崇拜，并不是盲目的。老爹，你刚才找我，罗太太现在精神有点异常。我跟小马不适合再留在他家里，能不能派明慧去支援？明慧到现在还都没回来呢，都这么晚了，怎么还没回来？是啊，我也很担心他的安全呢。老爹刚在烧香，是不是在祈求神明保佑他？科长，我要回去了。你急什么？还早嘛，才一点多。来，这么晚了，我也该走了啊！要回去了，不行，别走，我还没喝过瘾呢。来，大嫂，跟你喝酒真痛快，下次有机会再来啊。科长，我怕我明天起不来，不能上班了。小八，我跟你一起走。哎呦，不要回去嘛，我们这儿有客房，你们两个今天晚上就住在这儿。哎，对对对。今天晚上你们两家住这儿，明天一早我派专车来接包兄去上班。不行。哎呦，有什么关系嘛？武南啊，把小包当成自己兄弟，我呢就把你当成姐妹一样。走，我带你到客房去。啊，我顺便看看他送什么礼物。哎，走，我跟你讲。哎，你还站在这儿发什么呆？赶快进去啊！不太好吧？哎，在我这儿啊，你不用拘束，就把它当做自己新房吧。你在看什么？只有一张床啊。当然了，难道你要跟他分床睡啊？不行啊，我跟他少跟我装蒜了。你们到宾馆跟在我家还不都是一样吗？小八，大嫂，让老婆给你放个水，洗个热水澡，然后好好的睡个觉啊！谢谢大嫂。啊，浴室里的牙刷、毛巾都是新的，自己用啊！谢谢大嫂，谢谢。哎，不要一直谢谢大嫂，什么时候可以谢谢媒人呢？啊什么？听不懂啊？我问你，什么时候跟他结婚，让我当个媒人？我跟你说，像他这么漂亮的老婆啊，打着灯笼都找不到，你要不把握机会，小心被别人抢走哦。是是是，谢谢大嫂，谢谢大嫂。大嫂，你不要开玩笑了。好了好了，不打扰你们了，你们尽情享受吧。谢谢大嫂。好。干什么？脱衣服洗澡啊，尽情享受夫妻的恩爱哟。你的头，什么恩爱夫妻？你也脸都不脸红啊？喝了那么多酒，我的心在烧，当然脸红了吗？哼，你不要借酒装疯，待会儿你睡地上。不用你交代，我也知道自己只有睡地上的份儿。还有，
那50万必须缴回，不能中饱私囊。是的，长官。那我现在去放个热水，让你先洗澡，可以吧？殿下，有信号。慧心，慧心，总台收到了，请说话。慧心被困住了，暂时不能脱身。好，我理解了。明慧怎么了？明慧被困住了，今天晚上没有办法回来。你赶快再呼叫他。好。冒险家呼叫慧心，听到了请回答。怎么？讯号收不到，他可能关机了。是不是明慧？他怎么说？他被困住了，今天晚上没有办法回来。被困住了，那就是有危险。应该不会有危险吧？我听他说话的语气相当平静自然，不像是处在危险的状况。老弟，帅妹不能回来，小马一个人留在罗家不大方便吗？那我去。我已经被你们逼死了，我请你们不要再来逼我，好不好？罗太太，我请李小姐来陪你。不要，我不要。罗太太，罗太太。我陪你回房睡觉。下官参见包大人。免礼。谢谢包大人。城隍帝官，我请你替我去找一个叫罗世红的人，你找到了没有？启禀大人，罗世红前世为人刚正不阿，心地善良，已经前往投胎，转世为人去了。投到哪儿去了呢？总是与他有缘的人家。这么说，我有话要问他，也问不到了。启禀大人，他正在前往投胎的途中。当然有要紧事，我前去拦他。那不会耽误他往人世间投胎的时辰吗？投胎时辰你无从掌握，世间的人为了挑选好时辰，往往找那些庸医，果腹掏出胎儿。哪里晓得命好命坏原是注定，强行改变时辰也难以改变前世姻缘。那就请你去拦下罗世红，本官只问他一两句话，就让他去投胎转世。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一会儿就这么痛呢？妈，好痛啊！孩子一直在踢我，快受不了了，妈！我就没见过生孩子这么痛苦的，我去找医生来啊！吴医生啊，我女儿就是痛得受不了了。生孩子哪有不痛的？忍一下就好了。哎，不痛啦！突然好像孩子消失了，脚也不踢了，肚子突然轻松了。那就奇怪了，这哪有人生孩子像你这样的？
大人，罗世宏带到。小人叩见钦天大人。罗世宏，本官知道你即将前往投胎，在世为人。不过有件事情，不得不请你详细说明。小人知无不言，言无不尽。究竟是什么人谋害的你？他们又是怎么谋害的你呢？大人，是高武男主人，因我不肯接受贿赂，不肯收受贿款，不愿与他们狼狈为奸，官商勾结，怕我坏了他们的事，收拾那专门围标工程的詹进才，将我谋害。大人，替我伸冤呐！大人，替我伸冤呐！大人，闭关，这是怎么回事？启禀大人，罗世宏投胎的时辰已经到了。哦，这么快啊！妈，你跑哪去了？你老婆生孩子，连个人影都没有。生了没有？你没听见里面的惨叫声啊？生啊，就这么折腾了，只怕是个讨债的。就是我，快死了！我女儿啊，当初真是瞎了眼，怎么会看上你这个死没良心的负心汉？妈，我又没有做错什么，你为什么老是埋怨我呢？你也不想一想。要不是我娘家的后台，你能当上今天的科长？我知道，宝妈帮了我很多。那你又是怎么报答我们的？你又是怎么对我那女儿的？妈，我对丽丽一直都很好的。好不好啊？还用得着你说？我眼睛不会看啊！哼，你瞒得了丽丽啊，瞒不了我。你最好啊，是给我小心一点。要是让我逮着了，哼哼，我就会让你啊，叫天不应，是叫地不灵。妈，你不要相信外面的人胡说八道啊！有些人三流烂杂志，最喜欢揭人疮疤，无事生非，唯恐天下不乱呐。自己不乱来呀，别人怎么会乱说呢？这人家怎么不说我呢？就偏偏说你呢？在这儿睡了，啊，在这儿睡不都一样？从年轻开始，一直过着不太很安定的生活，养成了对吃饭睡觉不太讲究的习惯。吃东西，只要能填饱了肚子；睡觉，只要能闭上眼睛；甚至于连走路、站着都能睡。其实大概不用过得这么辛苦。苦不苦，这要看个人的感受了。对我来说，物质生活是很容易满足的。设计办公室里头有这么大一张椅子，还有空调，已经是很奢侈的了。当年在部队里头，一面行军一面睡觉，能找个平坦的地方躺下来，那就算是莫大的享受了。时代不同了，也没有人愿意过以前那种日子，也不必要嘛。我愿意，甚至于我认为有必要过那种简单的生活。人的欲望啊，是无穷无尽的。吃了鸡鸭鱼肉就想吃山珍海味，甚至于想吃猴脑跟熊掌。最重要的是，吃了这些东西以后，
并不能永远留在唇齿口腹之中。睡觉也是一样，躺在弹簧床上嘛，也不过是闭上眼睛几个小时；睡在地板上，同样的是闭目养神。只要休息够了，又有什么差别呢？罗太太那副情况怎么样？哦，袁湘陪着她，情绪已经平复不少。哦，那就好。老爹，你是不是在担心明慧？他已经失去联络好几个小时了，我担心他会发生意外。干嘛了？上床吧。上床？别开玩笑了，让我跟你同床共枕啊。不行啦，我定力不够。搬过痴狂的风，挣脱蜕变的痛，青春是一场接一场的梦，守着寂寞的夜空，回想往事如虹，这份感伤由谁来陪我？流浪天涯的我，等待彼此盼望相遇的心，岁月把你的从前还给我的蓝天，一朵白云是我的所有。梦不完的你，陪着梦不完的明天。也许不再相遇，也许还有奇迹。